我想我们今天呢，还有后面还要安排一个，就是我们系友的分享啊，就是我们时间呢大概也安排15分钟的2位同学，对不对哈？然后他们2位分别是，就是一个是云芳，你是毕业2年嘛哈？对，2年嘛。那之前你是毕业4年嘛哈？一个2年，一个4年的同学，他来跟我们稍微分享一下他在外面看到的世界，跟他毕业之前跟毕业之后，他看到2个不同的世界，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说。未来各位，假设你毕业以后可能会看到什么样的情况，对哈？我想这也是一个提供给各位一个资讯嘛，哈。我们是那就先请谁先来？哦，那就他学妹礼让学长对，好，那就请学长先来好 ，OK。我们请彭志贤同学，我们彭志贤对。那先谢谢主任，那我简单的先跟各位家长还有未来的学弟妹，那我叫志贤。名字也很好记，智慧是贤能的贤，韩清全智贤，然后台湾也有林智贤，打棒球也有蒋智贤，那我就是这个智贤，好，那我外号叫大海。如果我会很常出现在学校，未来学弟妹都有机会遇到我。那如果看到我的话，不离奇的叫一声学长或是大海都 OK。有任何问题的话，你都可以随时的问我。那其实说真的，今天来也是很突然，那一直到刚刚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可能要上来是分享什么东西。对，那我可能知道题目的话，刚才应该是5秒吧，就是刚才主任说，我们就分享一些我们的经验这样子。好，那我必须要说是，其实在我就是在实践念书的时候，以及在我刚毕业的时候，我可以看到的是，其实当时西上跟产业界的连接的资源，其实没有像现在这么的丰富。你们可以看到很多的一些画面跟资料，其实是在可能是我大概大3、大4才慢慢建构起来的。时间大概是4到6年左右，我的预估啦。那其实我觉得你们会很幸运、很幸福的是，王主任在这段期间，其实他花了很多心力去建构这样的一套资源。那其实你们一进来就可以立即的使用到这样的一个资源的连接，不管是对你们之后的求学，对你们之后的就业，都有极大的帮助。那我想要分享的是说，我其实就是刚刚你们有看到一封 email。那么 email 上面有写到2个重点，一个就是在语言能力的表达，以及第2个是人际关系的建构。这2点其实也是我在实验大学我受用最多的。那我想大家应该都很喜欢听故事，那我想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我个人的故事。我以前其实是一个非常害怕上台说话的人，有人说其实比死更恐怖的一件事就是上台说话。我记得在我国小的时候，我当时是6年级。小学6年级算是最高年级了。当时我参加了我人生第1次的演讲比赛，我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演讲比赛的题目叫做"我的父母"，我的父母。那其实这个题目大家一开始想到一定会很简单，因为我们跟父母是最接近的，我们最了解我们的父母，我们最知道怎么样去分享出我们的父母，我们的互动。当时的情况是这样子的，可是因为小学生他的语言能力或者是国文造诣能力没有那么好，所以我们习惯性是我们会去看一篇作文范本。然后我们就把这篇作文范本背起来，然后就当做我们当天演讲的一个内容。当天的实际的一个情形是这样，我直接模拟给大家看。那我就先不用麦克风。那时候刚好就是轮到我上台的时候，我就印象很深刻，我一定是站在台前，然后一定是手插稍息的状况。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的题目是我的父母，我的父母。记得哦，题目一定要讲2遍哦，分数才会比较高一点哦，应该影响到2分哦。好，题目讲完后，我就说世界上有3大恩，带点手势，3大恩：1. 社会恩；2. 老师恩；3. 父母恩。其中又以父母恩最为崇高伟大。然后我就开始讲。我是出生于什么样的家庭，怎么样？这个是大概是我把作文那边唯一修改的地方。后来我接着作文讲，其实父母跟我们生活是最息息相关的。开始我大概讲了30秒之后，我发觉完了，因为我后面的内容一片空白，可是我就只背那篇文章，我没有额外准备内容，所以当下我就宕机在现场，我就开始喊，一直流。台前全部都是评分的老师，然后我大概在台上干了30秒，一句话1个字都吐不出来。那时候老师看我好像快哭的说：“同学，你还要继续吗？”我说：“
连那个不要那种话都讲不出来。他说那你下去吧，然后就立刻冲下去，真的是立刻冲下去的。然后我就冲上去以后，我就坐到我原来要上台前那个位置。然后接下来是有一个小我1个年级的一个学弟，小我1个年级的学弟。那个学弟上来的时候，当然流程是一样的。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我要演讲题目是我的父母，我的父母。然后恐怖的事情就发生。其实我干的时候已经会觉得非常的尴尬了，我就觉得很丢脸。可是更丢脸的是，学弟一开口就说：“世界上有3大恶意。”你知道吗？我们背的是同一篇的作文题目，然后我就整个就傻眼了。恐怖的是，学弟把整篇文章念完了。我们姑且不论他讲的抑扬顿挫、起承转合有没有做的修饰到一个非常完美的境界，可重点是他把文章念完，而且我比他高1个年级。那时候给我很大一个打击就是，如果我今天我上台，我没有办法把我的东西丢出去分享给大家的时候，我其实就是零，我其实就是零。我有再多的东西没有用，你会发觉很多有名、很多的企业家、很多成功的人士，他们不是坐在台下，他们是要站在台上。你唯有被看见，你才能够把你的东西展现出来。这个是我在系上我学习到最大的东西。所以当我进来的时候，我会告诉自己，我有机会的时候，我一定要站上来。我可以从1分钟，我可以从2分钟，后来我进阶到5分钟，甚至最后我可以长达1个小时、2个小时的演讲。我要把我自己训练到这样的地步，上台是可以被训练的，绝对可以被训练的。其实我也是系学会会长，我当下我参加系学会的时候，我可能只打电话给我的女朋友，我女朋友就是子明的，我只打电话问她一句话，我说我们班提名我当系学会会长，你觉得呢？她说她觉得我可以，我就这样子，我就参加系学会会长，我后来也当选系学会会长，我有更多上台的机会，我会把握每一分上台的机会。所以其实我要分享给各位未来学弟妹的是，掌握你们每一个可以抓得到的机会，因为台湾的工作机会也许未来你们可能可以听到一些市场状况或市场环境，也许不是那么明朗化，可是你积极主动，你一定会被看见。尽管你选的是实践大学，也许我们招牌没有像政大那么响亮，但是那又如何？这个只会影响到你第一个工作，这只会影响到你第一个工作。其实我也不会跟大家说，我进入到我现在这份工作，在过去的1年，我被调薪了3次，原因很简单，是因为我掌握每一个主管要我做的事情，他要我做到10分，我一定给他12分；他要我做到10分，我一定给他12分。那2分是我额外努力做来的，也因为那2分我被看到了，所以我想要勉励的同学是，系上帮你们争取了这么多的东西，可是名额是有限的，你们唯有积极主动去争取这些东西，你们才会被看见。当你们被看见的时候，未来你们找工作，未来你们把这个态度用在你们工作的时候，你们也才会发光发热。那这个是我想跟各位学弟妹分享的一个最主要的精神、最主要的态度，重点就是态度。好，谢谢大家。OK， 好，我们谢谢同事姐哈。我们接下来我们请我们另外毕业2